not saying to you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壮壮，今天来画这个很适合去音乐节的清冷感人鱼妆。底妆和眉毛已经画完啦，就先来修个鼻子。你们一直催我出的这盘蓝色眼影的教程，这不就来啦？先用深棕色去晕染一下眼尾和山根的地方，浅棕色去大面积的晕染一下，让眼影的边缘过渡的更自然。这一颗蓝色去涂抹在眼皮空出来的地方。上手试了一下，感觉覆盖力还挺强的，就没有用遮瑕去画截断。再晕染一下下眼睑，这两颗珠光真的都好好看呀。这颗蓝色的珠光用手指去铺在上眼皮的中间，这颗它就是附着力很好，它不会在脸上到处乱飞。这颗银闪就铺在眼头，腮红还是用这块雪国神女，感觉它就是粉粉嫩嫩的，跟什么妆容都很搭，会有存在感，但是又不会抢风头。还是用这颗银闪来做一下面部的高光，在脸上贴一些人鱼珠来点缀一下，这样就比较呼应人鱼的主题啦。嘴巴就用星光泡沫这一支，它是那种暖调的蜜桃杏紫色，上嘴过一会儿之后，红调会变得稍微明显一点，是那种粉橘粉橘的颜色，就是很日常很元气。然后这个妆就画完啦，拜拜。Can I sing to you? Yeah.Talk to you for hours.